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新闻，我是蔡小君。你有喝过咖啡加水果吗？高雄左营区有一家咖啡店，主打把一年四季的水果加入咖啡。店家的招牌是芒果咖啡，多层次的口感，连外国游客都说赞。位于高雄左营区的这家咖啡店相当特别，地点就位在孔庙内。店家的内部采中国风的设计，有别于一般的咖啡店。店长说，因为台湾就是一个多元文化的社会，因此店家也采用中西结合的设计。当然，饮品也不例外。店家的招牌就是这杯芒果咖啡。水果咖啡的话，是希望可以让消费者可以觉得咖啡有一个新的品饮方式。那台湾最出名的就是水果，所以我们用水果跟咖啡去做结合。水果加进咖啡，也颠覆一般民众对咖啡的想象。一杯芒果咖啡里面有芒果酱、浓缩的咖啡与意式冰淇淋。店家为了让大家一年四季都能喝到芒果咖啡，特别把新鲜的芒果制成冰淇淋。另外也会依照季节的变化推出季节限定产品，让大家一年四季都有小惊喜。我们食品呢，在食这一块希望可以顺应时节去做呈现。那我们跟着时节走，就是会吃到最流行的食物。那像最近的话，就是野姜花开的时候，那我们在极短时间把这个时节的风味呢封存成糖浆，然后跟咖啡、牛奶去做结合，然后展现给消费者。在孔庙内喝咖啡是相当特别的体验，中西结合不一样的用餐环境，不一样的饮品搭配，看似违和却别有一番风味。不同的季节有不同的水果，店家与小农合作，就是要让顾客体验到台湾的四季风味。记者周福庆、陈英君高雄报道。接下来要带你来看，基隆仁二路上有一家著名的彭厨烘焙坊，开业25年来已经家喻户晓。议长童子伟非常爱吃彭厨做的蛋挞，到底是什么样的蛋挞？一个可以卖到80元，还让人这么着迷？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青春美丽的小编，和时下许多年轻人一样，钟爱彭厨烘焙坊出品的时尚甜品可丽露，原因无他，好吃又好拍而已。而一般人走进去已经开业25年的彭厨里面，则是冲着各式好吃又有名的面包或是糕点类要买回家。不过议长童子伟和小编以及别人都不太一样，东看看西找找，欣赏各类刚出炉又受欢迎的招牌面包，却不会想要买下来。不是店家的面包不好吃让得虚名，而是他个人极少吃面包类，只钟情彭厨制作的蛋挞，每次来必买必吃，从此也不吃其他连锁店做的蛋挞。蛋挞其实因为我比较喜欢吃甜的东西啦，那蛋挞其实它呢这个是甜而不腻，那你下去那个奶香的味道会非常非常重，所以你吃下去会有一种奶香四溢，真的味道是真的跟一般的真的不太一样。我觉得欢迎大家，它一定有一些特别的一些材料，那我相信它的成本也特别的高，所以吃起来的感觉说真的，绝对会有一个不同的一个体验跟感受。吃过很多他那个乌金酥，其实我也吃过，只要他们有推荐我都会特别吃。然后说真的，为什么人家可以屹立不摇25年，然后在基隆，甚至现在已经打到我们这个北台湾的这个知名度，一定有它的特色。所以我想发挥用基隆在地的一些素材，在地的一些特色，然后让基隆走出基隆。我觉得居民哥他们真的非常厉害，而且说真的，我平常不吃面包类的东西，真的很少，但是我只要吃了都觉得非常好吃，这真的是绝对是真的。其实彭厨的蛋挞一个卖80元，却依然卖得火红，更是童子伟的最爱。原因无他，真材实料加上精致的手工和准确又繁复的制作过程。我们家的蛋挞其实它要花3天的时间去做，那一般的可能就是拿皮，就是现成的皮，然后只要把中间那个牛奶灌上去就好了。那我们家的蛋挞是用日本的面粉跟法国的面粉去做调配，所以它必须要3天前把面团先打起来，冰在冰箱里面让它睡1个晚上，然后隔天再压平，压平之后再把那个模子先压出来，压出来之后第3天放在冰箱里面松弛之后，才有办法我们用北海道的牛奶，然后用
那个法国的雪菲奶油，然后去调制而成，所以一定要花3年时间让它睡得够久，然后它放在你嘴巴里面，它才会香、酥脆跟浓的牛奶味道。所以它的工其实很费工，然后它不是对，就是时间换口感。但一般的就是可能买现成的皮，然后捏一捏就放上去这样子。至于时下年轻人最喜欢的可丽露，彭厨老板则说，25年前刚开业时就已经在卖可丽露了，没想到流行趋势又返回，如今又成为时尚甜品的宠儿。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接下来带你来看台语饶舌歌手阿基，是人人有功练音乐工作室的其中一员。除了饶舌歌手的身份外，同时他也是台南一间4代传承肉燥饭老店的小老板。阿基说，料理与音乐的创作其实有共通之处。一起来看看这充满饶舌韵味的肉燥饭。青空信念一卡，踏日人人有工，咱另外一卡踏伫校园读册，暗时搁爱工课，一手无用炒肉笋，唱歌便当又唱导游，一手写的广告，搁有充满青春的歌词。流畅台语，唱着饶舌，阿基在音乐这条路上已经坚持20年，相当不容易。但他家的生意更不简单，是台南一间传承4代的肉燥饭老店。每次开门营业，还不到吃饭时间，门口就已经有顾客排队等候。好吃到连总统赖清德也来捧场过，立委林俊宪更是来拍片推荐他们家的料理。领导肉色，敢若看这色味就足水，那种在地实在。看到那个林俊宪立法委员的那个什么，现在台南那个节目有介绍，然后我就喜欢，看到之后就很有兴趣，因为你本身就爱吃肉燥饭。对。但吃完以后感觉他们家的口味香。他们家口味我觉得还蛮好吃的，蛮符合我的口味的。对。可以的话，肉燥还可以再多一些，谢谢。肉燥可以再多一点，那鱼头蛮好吃的，鱼头很好吃。对啊。猪肉切成长条4方，下锅中火翻炒，将多余的油脂逼出，接着放进冰糖、红葱酥、酱油，继续翻炒，等上色后关小火慢炖。随着时间过去，最后变成咸香滋味、入口即化的肉燥。阿基说，做料理不是一种死板的才艺，当中的变化有很多，其实跟音乐创作有着相通的道理。料理甲创作组成的原因，就是因为料理伊其实唔是一个死板的栽家啦吼，因为简单来讲，今仔伊唔若是肉色，若是甲即个肉甲落去卤嘛变红烧肉。吼，那落去控，落去白卤，就是变成一种卤味的一种，我感觉这就是一种技术但是成果你所创作出来的成果会较无共。这亲像一粒高丽菜放伫桌仔顶，你就开始要安怎料理，你会想讲，今仔这会当掺一寡啥物物件，蒜头，姜丝，还是会当敢若会当摕来做泡菜，这就是你的创作过程。你产生出来的成果，这就亲像你所写歌写了，录歌录了，你伫台仔顶演唱的歌，这就是你的成果。从阿祖那辈创业起，这道肉燥扛起了林家4代人的生计。除了美味关键，另一个让顾客离不开的理由，就是这里有着浓浓的人情味。为什么一直都吃这些？它好吃又便宜啊。好吃又便宜。对啊，老板又很好。它的肉燥很道地，要用猪皮，然后用冰糖下去熬。小罐子啊！烤皮啊！烤皮好小。那烤皮从南而热，那我买起来。好食的蜜罐其实就是阮爸爸这种行动的扛棒，行出行入的扛棒因为阮爸对人客足好，阮爸咧招呼啦毋过除了招呼以外，算数嘛是做伊家己的一个算法，伊的算法是。不是一般人学会来的亲像迄个无条件舍去法各位林家公式这就是阮爸爸这个林金美的一个典型啦。阿基也说，肉燥其实就像3杯料理一样，一定要有3项最基本的材料，那就是红葱酥、酱油及冰糖。而林家特别选用雪甲的红葱酥以及麻豆酿造的酱油，因为如此才能做出最有台南味的肉燥。记者张硕维台南报道。
接下来要带你来看，今年基隆马林地区的柚子灾情惨重，不仅柚子的外观卖相不好，产量更是10年平均的10%，可说是7年来最惨的一年。它的底部比较平的哦，这个柚子是比较甜，比较好吃啊。农友在成堆的柚子里仔细的挑选，卖相好的才能够装箱。但仔细看，大部分的柚子几乎外皮都皱巴巴。不过实际用仪器测试，刚采下来甜度就有10度以上。是昨天刚采的哈，它的度数只有10度，但是放着给它吃水以后，比较软的话，那个柚子就好吃。为什么会好吃？它里面做比较软的话，它就开始甜度会增高1度至2度。对，春象定过了，那果蝇有叮果蝇就是用这个抓。实际来到柚子园，原本应该到处可见，树上结实累累的柚子，但连这株30年的老丛，原本每年都有100多颗的产量，但今年只剩下13颗。8、9、10、11、12，就13个，一颗只有13个。以前呢？去年是100多个啊，最少一颗有100多个。因为我给人家认养是保证60颗是台风来或是有什么情况嘛哈，但是都是超过100个啊。但是今年这个都不敢，人家认养都没有挂到牌子。农友张清波82年开始栽种，每年中秋节前都会产出1万多斤的柚子。不过今年受到花开期基隆下雨，加上荔枝春象肆虐，一整个柚子园到处可见被虫咬过的落果，农友欲哭无泪。被春象叮过了以后，叮过一个洞，它的里面的汁流出来，这不要几天，3、5天它就掉了。春象是5月节以后它会出来，它出来是专门叮柚子，所以我们没有办法防治，就是只有那个果蝇有用黏剂啊，还有那个果蝇灯帘啊，但是春象没有办法防治，只有用那个抓下那个网子去抓，但是人工来抓的话有限，所以被叮了，它几天它就落果了，它就流汁出来落果，里面就变黄黄的。今年产量只剩下1/10，尽管如此，农友还是挑选卖相好的，维持往年1斤50元价格卖给民众。不过因为产量大减，明年势必采收会受到影响。目前已经暂时不开放认养之外，也不排除放弃这一片果园，可说是7年来灾情最惨重一次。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体感温度超过40度是高雄人的日常。南韩的人行道遮阳伞行之有年，就有议员建议高雄可以比照办理。不过民众的看法不一，一起来关心。来到高雄的爱河之心，因为炎热的夏日，民众在转乘轻轨的行进路上都是阳伞不离手，等待红绿灯时都要找个阴凉处躲好。因为全球暖化，现在每年的夏天好像都是越来越热。为了对抗酷暑，各国都想尽了办法。在行人穿越道前多了一个大阳伞，在韩国的街道有个非常贴心的设计，大片的伞印让行人在等待时可以避暑。高雄市议员张博洋就建议，高雄很适合比照办理，可以尝试在行人比例高的商圈做示范。其实高雄市政府之前都有采取过类似的措施，包含说喷水的凉亭、喷水的公车亭，用洒水的方式来降温。那韩国的话，它是有2种，一种是帆布式，那另外一种呢是比较机械式的，然后上面有装太阳能光板。那我想相关的这样子的一些设备，台湾的厂商一定都做得出来。那我觉得市府都可以来借鉴国外的相对比较先进的降温设施，然后来带给高雄的市民更好的福利。实际询问民众的想法，许多人觉得高雄天气这么热，确实很适合尝试办理。适合啊，试试看啊。怎么说？为什么？因为太热了，我们遮阳伞有时候也是没有办法遮到，还是热的要命啊。这个比较大啊，好像有也是可蛮方便的。但是也有人觉得不太需要，只要出门带把伞就可以解决了。我觉得应该不太需要。为什么？因为会遮阳的就自己会带伞啊。为了对抗大太阳，高雄凤山在7年前也有设计相关设施，在机车停等区上方增设遮阳棚，但因为已经老旧到了年限，目前已经全数拆除。高雄公务局也出面回应，想要在人行道上面增设设施，可能还需要多加评估。路口设置遮阳设施，如行人遮阳伞，需考量路口行人容量、范围大小及车辆视线等多种因素。公务局将与市府相关单位评估其适用性及适法性，再行研议规划。
好，毕竟行人在人行道上面不只是路面的平整，好，包含说它能够减少它的日晒，能够让它在逛商圈的时候感到相对的这个温度上可以比较舒适一点的话，其实都会有效的来刺激。那我也建议说，未来如果有相关的这个银发的园区，好，或者是说呢一些长照据点比较密集的地方，那我觉得也可以在路口设置这样子的一个遮阳伞。因为气温逐年升高，该如何对付大太阳，减少行人的曝晒时间，已经成为重要的议题。记者孙军高雄报道。高雄前镇的凯旋路被民众抱怨整条路的号志不连贯，很麻烦因为都要停开。交通局就说明，因为这一条路是紧邻轻轨，又有大量的行人保护石像，号志系统相当的繁杂，才会导致梅花灯的现象出现。机车向前骑一段，停下红绿灯，灯号通行后继续向前，又遇到了下个红灯，整条路每逢路口都需要停下来。这里是高雄前镇的凯旋路，因为交通号志的不连贯，导致凯旋路的梅花灯是不是全高雄最严重的，在网络上引发了讨论。因为凯旋路上的号志相当多，除了红绿灯，还有行人号志，再加上轻轨号志灯，交通灯号系统相当繁杂，加上轻轨在道路上行驶有许多不确定因素，所以才导致凯旋这条路常会遇到梅花灯的情形。就凯旋路途经多条东西向的干道，那除了需要考虑轻轨通行以外，那还需要顾及干道车流顺畅及转向的安全。因此，当轻轨行进的时候，会触动优先驶向插入，那启动东西向的秒数补偿机制，会导致影响号志的连锁的状况。那根据交通局道路绩效的观察，那今年初到现在，本路段的旅行速率并没有明显恶化。可能连续5次的红绿灯它都是连锁的，可是到第6次那个秒数周期不一样的时候，它就会被打断。那很多的民众他可能就是刚好遇到第6次那个秒数被打断的时刻，所以他就会觉得说，这个路口怎么不连贯？也因为这个轻轨的行驶的路权的关系，一段马路里面如果遇到轻轨的路口的话，它的红绿灯秒数的这个循环规律也会因为轻轨的通过而被打断。号志不连贯的梅花灯在高雄时常引发民怨，但是因为高雄的智慧灯号运算相较北部不足，只能靠民代和民众反映才有办法及时做处理。而且今年行人路权抬头，灯号周期还需要加入小绿人的时速，最后再加上充满不确定性的轻轨，导致不连贯的灯号会越来越常见。只要一个难以控制的系统，加上一个固定循环周期的系统，两个系统刚好是一个直线一个横线交叉在一起的时候，当然民众就会得到这个红绿灯不连贯的梅花，也就是梅花灯的一个状况。那所以我说，如果说我们希望高雄市的整个智慧灯控是能够完全符合市民的需求的情况之下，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非常困难的一件事情那只能说尽量的来透过民代的会勘、民众的陈情等等的去做相对的调整啦尽量调整到让大家骑乘起来是舒适的。但是你要说完全能够达到说每个路口都不会有梅花灯，我觉得是不太可能的事情。高雄的梅花灯在今年因为各种交通系统的加入，有变得更加严重的状况。为了追求路网的最大效益，或许交通规划还需要多加考量和调整。记者孙军高雄报道。再带你来看基隆的定内吊桥，连接基隆河两岸的河滨步道，历经2年办理修复工作，正式完成通行，让当地的居民相当开心。定内人行吊桥正式启用，掌声不能间断启用圆满。画面上是定内吊桥工程修复完工通行典礼，在地居民相当开心，一起跟市长和议员走上吊桥，体验基隆河滨之美。那在111年我们要上任前，它因为在施工有一些封闭然后呢，在去年的这个时候又突然发现这个吊桥有倾斜，那一个吊桥有倾斜，真的就会带来很多的风险。所以又多花了这么一段时间，真的是非常抱歉。不过我想现在完工了，大家期待已久。那未来这个吊桥也会有一些限重，那我们会把一些安全维护做好，也希望暖暖定内的民众多多的来使用这个吊桥，在一个安全无虞的载重跟情况下。我每次跑各邻里的时候，各里也都在讨论这个吊桥。那长久以来，在地方上也好，在议会上也好，在事务的团队也好，都一直非常关心、努力的，让我们民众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公共设施。谢市长对于基隆市的市政相当的认真，也相当的用心
它某个地方的建设如果有老旧，它都会重新去更新，重新去施作。好，我想，今天也非常开心哈。所以的开心是因为这个好事多磨，那我们地内吊桥终于可以启用了。看到我们周边今天有这么多的民众也前来一起共襄盛举，让我们这些特别是定内地区依赖这个定内吊桥来运动的人，能够早一天能够来使用。我想，大家对这样子应该对周边的环境大家都是期待的哈。那现在也把它做好了。那我讲目前的居民会是非常开心的。之后7点到9点或者9点到10点，这个时间也很多人在这边跑步啊、健走，其实这整段的这个使用率是非常的高。那有赖未来就是这个定内吊桥串接我们整个这个休憩的这个环境把它串接的更好，那让我们这个整段这个自行车道的这个基隆河岸的这个步道来做一个串接那未来也希望大家可以好好的珍惜使用它那我们也感谢今天在这一次修复工程里面所有有帮助到的所有的团队跟所有的辛苦的人员我们感谢他们很期待从台北一路骑脚踏车骑到这边，经过瑞芳，甚至从瑞芳一路经过定内吊桥骑到淡水。这一段路同时是基隆河自行车散步道，同时也是淡蓝古道的北路。其实有非常多的里民，甚至北基的里民都非常期待这件事情，还麻烦公务处务必未来再多加的协助，希望大家都可以好好的共同来使用，一起爱护珍惜这座吊桥。公务处陈耀川处长表示，定内吊桥是在98年11月完成，桥龄有15年。这次修复是经过施工团队的努力，提前在9月份完成，以便利居民通行。目前公务处也在吊桥主塔增加监测仪器，定期做安全检查，为吊桥安全来把关。公务处也提醒，吊桥最大的通行人数为40人，限重4800公斤。这个吊桥仅限行人与自行车牵引的方式步行通过，严禁机车与自行车的骑乘行驶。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响应国际无车日，台北市即日起到10月11号期间的周五早上，民众骑乘自行车到8处指定地点，自备环保杯就可以免费换咖啡，直到数量换完为止。即日起到10月11号期间的周五早上，民众骑乘自行车到8处指定地点，如信义广场、中信广场、大港前公园等，自备环保杯就可以免费换咖啡，直到数量换完为止。台北市交通局响应9月22号国际无车日，举办系列活动，其中之一就是要鼓励民众搭乘大众运输，包括自行车，因此推出诱因，邀民参与。那其实整个国际无车日，它其实是在这个1998年的时候，再从法国这边开始推动的。那它当时推动的时间就是9月22日，所以后每年的9月22日都是这个国际无车日的一个活动的一个时间点。那它的主要主轴就是希望说市民朋友可以不要使用那个人的交通工具，不要使用汽车、机车这一类的东西来进入城市里面，都尽量使用绿色的一个交通运输工具，像公车、捷运，甚至是骑脚踏车或步行的方式。那在这个部分，台北市在91年的时候也开始这个响应这个欧洲的一个推动方式来做这个无车日的一个活动。那我们在做的时候，当然这个做推动之后，其实也获得蛮多的一个好评啦。那也希望说，这个活动能够一个持续下去。所以其实我们在过往的部分，大概已经举办了22年的时间。那其实前面10年的时候，大概就是自行车还在这个蓬勃发展的时间点啦。那在101年之后，因为 U-Bike 的一个导入的关系，所以101年之后，我们透过这个一个政府机关提供一些鼓励的方式啊，让民众比方说喝咖啡的一个活动，吸引民众多使用那个绿色运输的这个自行车这种交通工具来进入城市里面啊。那这个部分在这个之后，我们就是一直持续这样子推动下去。那今年的部分，我们也推出了一系列的活动。那整个活动的部分，大概今年的无车日是在9月22日星期日的时候。那因为这个星期日大概政府机关没上班，所以我们提前在9月20日星期五的时候，我们配合这个周五绿运输的一个活动的关系，让这个整个自行车的或者是步行的这个市民能够
用这个绿色的交通运输方式来进入城市。所以我们周五绿运输的时候，我们也提供了这个骑自行车来换咖啡的一个活动。那也鼓励这个市首长的部分来一起这个搭乘这个捷运或公车进入这个市区里面来工作。那当然，其实同时也这个结合那个教育局的一个宣传部分，鼓励他们用步行的方式来取代这个家长用骑车或者是开车接送的一个处理。好，那这个部分我们骑自行车的部分，大概就是从9月20日开始，我们每个礼拜五的早上7点半到9点半的时间，会在这个8个捷运站点，包括信义广场、中信广场这些地方，8个捷运站点，我们提供了这个骑自行车换咖啡的一个活动。那当然，其实这个换咖啡，我们也是希望说市民朋友，因为是绿色运输日嘛，所以我们也希望市民朋友之后以这个自备环保杯的方式，来取得这杯咖啡。那这个东西是我们由交通局跟捷运公司这边来共同推出的一个活动，那让市民朋友有这个动力，能够多一点这个诱因，吸引他来做这个鼓励来响应绿运输的一个活动。那其实在这个部分，我们在去年的时候，这个市长也结合这个无车日的关系，我们在市首长的部分来带头以这个U-Bike 的部分来进入城市啦哈。那其实，在今年的部分，我们在920那一天，我们也是有请这个市府各机关首长以及同仁的部分，我们一起来响应这个活动。那这个活动我们会收集相关的资料，到时候会在920当天，我们会把这个资料提供在这个交通局的一个网页上面。那另外呢，这个教育局的部分，他们也针对那个国小学童的部分，来鼓励他们用步行的方式来上学。那在今年上半年，有在这个博爱、永健、清江、中校这4个学校来做示范。那因为示范成效良好，所以其实113年的下半年也会推广到其他高年级的学生。那这个今年的部分，我们也请教育局的部分来共同支持啦。他们会原则上会把这个各个学校的学童都一起来。请他们做这个步行的方式来进入校园，那当天的一个这个减碳成效应该是还蛮可以预期的。除了免费喝咖啡，交通局也和教育局合作推动国小学童低碳走路上学活动，让学生知道走路也能帮助地球减碳。另外，也透过市府首长9月20号当天不开车，改搭乘捷运、公车或 U-Bike 走路上下班，减少碳排放。不是要强调的无车，强调说，因为在上班的时间的一个用绿运输的方式，所以我们提前到9月20号来做这样的部分。那这次又更不一样的是，我们结合那个教育局的部分，国小那个学童能够走路上学去，这个是一个真的以往大家都知道，如果我们小时候，像我们这一代的小时候是用走路上学，后来好像都是家长接送啊。那我们现在因为能够走回来之后，拿那个走路上学去，能够再回来，让小孩子走路上学，自己来走路上学。那这部分当然，那个我们会，因为我们有个安心营计划，我们就做了国小的部分的周围的那个步行的通道，我们做一个整理做一个该重建的、该整修的，我们会做整修，让小孩子上学能够方便。那这个部分其实那个教育局这方面，他们也蛮努力在推动这个他们从今年上半年是4个学校，下半年甚至全台北市的学校4到6年级都会来做这部分。那这个2300个班级，就将近6万以上的学生会参与。那6万以上的学生，就等于6万个家长，就是一个家庭那我们希望说，透过这个计划做这个响应这个无车日的计划，那我们能够让孩子对于零碳绿生活这样子的观念，能够扩展到他们的对家长的一个等于对家长的一个教育，然后我们才可以把家庭每一个台北市的家庭慢慢把这样子的力量能够把它这个往外延伸出去。那我们希望的就是台北市未来就是一个我们说零碳绿生活，大家一起来。为鼓励民众响应周五绿运输，蒋万安也和艺人庾澄庆拍摄宣导短片，邀请国小学童、家长与民众一起绿运输取代私人运具。记者温俊台北报道。
新北市政府发布秋季系列活动，让民众从9月一路畅游到11月。市长侯友宜也亲自邀请大家齐聚新北，体验丰富的季节活动，感受新北之美。看着台上的小朋友卖力打鼓，展现原住民小朋友的热情与活力。新北市政府今天发布秋高气爽秋游新北区秋季系列活动，新北市长侯友宜也特别出席，与各区受邀参加的店家们合影，推广新北的特产。侯友宜表示，为迎接丰收的季节，新北市各局处推出多达22项特色活动，以美食、艺术、自然生态及人文风情划分，希望民众能趁秋高气爽之际来新北旅游。秋高气爽，就会大家一起出来玩，所以我今天对这个秋高气爽季，那秋游大家去非常有意思啊。那这一次9月到10月，我们算刚刚就5月这大概22个项目，那22个项目15都50个影响，我基本上22个这个秋高气爽的旅游的这些，不管是文化、美食，甚至山林以及艺术，我们大概都有曾经参与过啊，所以我知道每一个地方的特色。都能够在借着活动过程当中展现不一样的风格。新北市观光旅游局局长杨宗明表示，新北市近期主推的旅游品牌微笑山线，结合9大区，包含土树三英、新店中和、平溪深坑和石碇等地区，每个区域都有不同的特色，展现出新北丰富多彩的文化面貌。欢迎民众秋天一起来体验。我们这一次的秋季活动，总共结合了我们22大的活动系列哈，然后包含也有22个单位一起来参与。那其中呢，我们也有微笑山线哈，那这一条微笑山线其实结合了我们9大区哈，包含的这个土树三英、新店中和以及我们的平溪深坑以及我们的石碇。总共有9个区，那这个秋季到了，我们结合这个秋季的记者会，然后把相关的活动整合在一起，也希望大家透过这个活动系列的活动资讯，在这个秋高气爽的一个季节里面，大家揪游哈，把自己的好朋友都揪出来哈，大家一起到我们新北来玩。那我相信，不管我们今天是海系列的或是山系列的相关活动，或者是文化活动，乃至于我们相关商圈里面的一些活动，我相信都可以给大家非常这个不错的一个活动的感觉。那也希望呢，大家趁着这个秋季呢，这个季节天气也不错，大家呢多到我们新北来玩。来自三英地区的优良店家们，也趁这次机会来到活动会场，与民众推广各自地区的特产，并欢迎大家有空来玩。我们是在莺歌老街的观光工厂，我们有手拉胚体验，丰富的体验课程。那我们在10月4号到13号会有一个莺歌产地开放日，欢迎大家可以来参观我们打开工厂的活动。我们是三峡在地的茶农，那三峡的特色茶呢有碧螺春、蜜香红茶，还有最近很夯的白茶哈。那三峡的茶呢都是由七星甘仔制作哦，所以说欢迎大家到三峡的时候来喝好茶哦。那我们的蜜香红茶呢，在比利时风味评鉴比赛的时候呢，连续得了6年的3星奖哦，也可以欢迎大家到新北来喝好茶。观旅局表示，欢迎民众在秋风送爽的季节里，从9月一路畅游到11月，一起齐聚新北秋一下，品蟹享笋，赏艺术，探人文，体验丰富的季节活动，感受新北之美。记者肖世宏新北采访报道。第5届丰北大儿童上街去盛大登场喽！最夯的彩绘公车围满了亲子一起涂鸦，将公车画上七彩颜色，道路也涂满了各种色彩。主办单位社团法人台湾丰北大文教发展促进会期盼未来能为新北打造更多友善的亲子生活环境。担心我在这，你要换颜色吗？白色的，蓝色的。小朋友拿着特制颜料与笔刷，开心的在公车车体上尽情的彩绘，还有大型的气垫滑水道游戏。这里就是北大特区大一路丰北大儿童上街去的游戏场。
社团法人台湾丰北大文教发展促进会理事长刘德斌表示，活动以冒险游戏为主题，希望倡议父母适时适地的在安全范围内，让孩子们可以体验冒险与发挥创意的重要性。觉得非常非常开心。虽然说现在有点天雨绵绵，但是我们希望我们持续发挥我们的强运，然后让这个再过一下下，我们就可以再继续享受晴空万里的这个气氛。我希望比去年多。就是我们还是延续，因为我们希望人数多一点，才可以让我们想要倡议的东西被人家看见。长期关心教育议题的立法委员苏巧慧、吴其明也十分支持这项活动。他们在活动致辞时表示，将马路变成游戏空间，让孩子尽情享受街头足球、滑水道、创意纸箱等人气游戏。无论是焚逼彩绘、街道或其他活动，都是越来越好玩，也让社区成为了最好的平台，让孩子们可以平安快乐的长大。今天是丰北大的5岁生日，也就是我们在这个地方已经举办好多届了。那从一开始的时候，很简单的初心说把马路还给小朋友。那结果呢？没想一次比一次更多的活动类型来参与。今天显然又会是非常非常有趣的一天，所以我们也很期待有更多的好朋友加入。身为2宝爸的新北市议员廖宜坤表示，小时候就是在自家附近的马路上、空地上玩耍，所以呢，能够让所有的儿童也能够体验到这种单纯的快乐，就觉得这是一件非常有意义的事情。我们小时候，我们都可以在家里的巷道那边打躲避球啊，玩躲猫猫啊，玩捉迷藏等等。那丰北大它其实的用意就是希望说，把这个我们过去的这个习惯跟我们的文化来带到这边来，希望我们的所有的朋友把他的小孩子都带出来，让大家都认识。不然很多的人其实都市化，很多的小孩子根本就不认识左右的邻居的人是谁。那透过这个丰北大这个游戏，其实可以让左右的邻居互相认识，爸爸妈妈可以认识之外，小朋友可以和融融。今年的丰北大儿童上街去活动有超过20种的主题游戏，公车彩绘是每年都夯的项目，还有民众是特别带着孩子从土城来参加。对啊，这个活动这样封街也很安全哦。对啊，小朋友的地方可以去，还玩得很开心。我们是要来画公车、画地板。哦，画公车、画地板，你第一次来参加吗？还是曾经参加过？第一次来参加。我们其实是住在土城，对，然后我们知道三峡这边有办这个活动，其实好几年了。之前刚好就是小朋友还比较小一点，所以就没有带过来参加，加上之前疫情的关系，对。那后来就是因为慢慢的，其实小朋友他开始会发展出一些对于自然环境或者是一些自然游戏场的一些探索的欲望，所以我们发现这边其实有非常多就是其实适合他的，比如说去自然的玩一些素材，或者是做一个我们可能在家里没有办法做的搞破坏的事情。那我觉得在这个地方，我们可以让孩子就是有非常充分的一个探索的机会，是希望可以长长久久的办下去。尽管活动当天不时下起雨来，也阻挡不了孩子们爱玩的天性。活动当天参加人次也超过了1万人，充满冒险、创意多元的活动内容，让孩子们度过了一个充满欢乐的周末时光。大家也彼此相约，明年再见。记者吕其坤、沈金华新北采访报道。台北市文山区每年5月到10月是绿竹笋的盛产期。文山区公所为了要协助新住民融入地方生活，与景美区农会合作，举办新住民1日农夫采笋体验活动。那这样子好不好？用力好，这样子有没有？挖起来有没有？来，掌声鼓励，来，穿梭在竹林里，听着讲师解说绿竹笋生态。这是台北市文山区公所和景美区农会合作举办的新住民1日农夫采笋体验活动。大小朋友流着汗，透过寻找竹子，亲自进行农事体验，寻找文山区夏天的宝藏绿竹笋，留下难忘回忆。因为刚好区公所有举办采笋的活动，然后我们很少参加这样子的体验，所以很开心来参加。挖笋好辛苦哦，农夫很辛苦，对，农夫真的很辛苦，一大早就要出门。刚刚老师有教我们，对他可能采笋的角度啊，还有就是要看那个笋它出土的方式，然后我们就学到挖竹笋的很多经验，可以增加夫妻感情。然后我先生他第一次
参加这样采水活动，所以谢谢区公所给我们这样非常好的体验。从越南来的，是那我是住在文山区那里，今天很开心来参加那个挖竹笋的活动，这次是我第一次挖，是很开心。然后我们今天来采竹笋，觉得很新鲜，对，从来没有体验过这样子的经验。那也觉得沈荣很辛苦，对，平常吃竹笋觉得好吃，可是不知道这个采笋的经历这么辛苦这样子，对。没参加过啊，田园的生活都不太懂，所以就来采笋，也听说也蛮有用的，然后也知道平常我们吃的笋子是怎么用，怎么挖出来，怎么采收，以后我们吃的时候会更开心。要看它裂缝啊，这个我都不知道。还有就是说要力气也蛮大的，角度要对，然后发掘的时候也蛮难的，所以我都是要靠专家帮我们，然后怎么去做，怎么挖出来，先我们再来慢慢好好看。活动增进新住民朋友深入了解绿竹笋的栽种与培育，感受农作采收的喜悦，再从农田到餐桌享用绿竹笋风味餐，加深对土地文化情感的连结。是很高兴那能够来办这个活动。那其实以我们农会来讲办这个体验活动，今年已经是第7年第7年办的这个采笋的体验活动。那我们在这个场地这7年来那我们都是采取有机的方式来那个栽培管理那基本上在这个场地里面那我们是不用化学肥料，然后不是用农药那一切都是以自然农法跟有机农法的方式在经营。那其实今天各位应该讲很幸运因为之前我们农会在办体验活动的时候那个区公所这边罗科长有来参加我们的活动，然后他认为说我们办这个活动那对他来讲，他认为说很有意义，那所以说就跟我们商量是不是另外可以提供一个梯次，然后让各位朋友来这边做一个体验的活动要不然其实我们农会这个活动我们在7月初我们已经办理完毕了这个活动已经结束，那总共办了12个梯次那这一梯纯粹就是另外再挪出时间来办这个活动。跟各位介绍一下绿竹笋的一个生态那这个绿竹笋首先它一定要有最少要2代同堂它竹笋它才会长那有的是3代同堂，像这个来讲是3代同堂这3代同堂是什么意思呢？像这个来讲是今年这个1年生的这个2年生的那这个3年生的等于说这一只到现在已经有3年了那阿公对，阿公对，阿公对这个阿公啦这爸爸妈妈啦这囝这只啊囝这囝有无囝到新妇有这会生啊听不懂台语听不懂台语来就这样，这个1年生的有没有它才会长竹笋2年生的跟3年生的几乎不会长，偶尔还是会长的，但长得不会很漂亮。这边的栽种方式有没有我们纯粹是用友善的方式在耕作这个第一个我们不用化学肥料，不用农药都没有清一色就用有机肥料有没有那这个草你看我们都用，你看我们里面有几台割草机，你们看有没有里面就有2台割草机那我们的肥料你看都是清一色，都是有机的肥料那我从这边有没有我们就从今天就是这一丛我们来当示范，那等会我们就分组好不好？活动除了带领新住民朋友认识在地文化与美食，也进一步促进文山观光休闲产业发展，将持续办理这场极有意义的活动。记者温俊台北报道。
过去高雄城中城大火过后，市府全面清查围柔，3民区的中都戏院遭到强制拆除，连带30个市场摊位也被迫撤离。3年过后，摊商出面抗议市府的承诺跳票了。当年答应3个月可以返回原址，但拆除后却置之不理，导致后续衍生了非常多的争议。争权益，争权益，够巴斗。中都市场的摊贩聚集在一起呼喊要一个公道，因为过去中都戏院被高市府列为危楼，原先在1楼的摊商们也因为戏院被拆除被迫搬迁。摊贩们表示，过去市府经发局有承诺，危楼拆除过后会让大家回归继续做生意，但这一等就是等了3年。伊直甲我讲，阮遮拢拍占的，阮已经阮拢是较早拢卖55年到进啊，迄时时就红放落来。大家拢感觉讲市长甲咱挂保证啊，是不是？讲跳完了后，佫要互咱倒来做生意啊？大家都误以为是真的啊，所以就相信政府。结果呢，拆完之后，里面每一个摊位，经发局都来划格位，要让他们再回去了。结果呢，现在的状况是怎样？3年了，他们还回不去啊！这个也是家位啊，整个都是家位啊，都是摊位啊，家原来都是摊位啊。原先的中都戏院现在已经变成一块平地，变成危楼的剧院。紧急拆除过后，该土地的所有人拒绝让摊商回归，用围篱将整块地围了起来。但过去摊贩其实是有买断摊位的，只是建筑物消失了，地主不接受原先契约，只愿意补贴部分金额，双方无法取得共识。他起出来跟我们讲的时候是要叫我们15万给我们收，你说大家如果将心比心嘛，如果你们有的话，你们要卖它吗？阮爸爸迄阵买，阮50几年买，迄阵阮可能买2手比较贵，可能也是6万几块。你50几年，莫讲通货膨胀，15万会起来吗？啊，阮生意啊，是阮就完全拢无法度做生意啊。摊商们表示，拆除期间另寻摊位的整顿和租金也都是自掏腰包。与地主沟通无效过后，寻求市府的协助，却反而被告知这是摊商与所有人之间的纠纷，政府单位无法介入。原本打算先配合市府的围楼政策，没想到危险已经排除，自己的摊位也被同步消失，感觉好像被骗了。陈请他们就一直叫我们告地主啊，可是他要来拆的时候，他是用他们的公权力。你用你的公权力，那我们的权利在哪里？你唔走，伊讲当时1礼拜，我甲伊断水断电，罚你搁无要签出罚30万，大家嘛唔甘互伊罚，大家讲好啊，你我就规碗搬出来，结果搬出来，你敢承诺的，拢无搬地。摊商并提起行政诉讼，目前法院持续审理中。为兼顾摊商因拆除之救济需求，且被迫迁离退场，系不可归责于摊商。本府经发局提供相关补贴救济，协助摊商搬迁及安置。高雄市议员陈丽娜也提出质疑，过去中都戏院的围楼评估是否符合法规，希望高市府能够拿出检验报告佐证，并履行3年前的承诺，正视原中都市场摊贩的权益。3大工会来看一看，出个共同声明就想要拆人家的财产，这刚有道理，你至少要有一个鉴定报告出来嘛。没有鉴定报告的状况底下，你就来拆人家的房子，然后后面不管人家的权利，请经发局依照原先的承诺1.5万1个月1.5万的补贴，应该要持续补贴到他们回归到中都市场，请高雄市政府立即处理这件事情，让大家可以马上回归，维护所有摊商的权益。高市府经发局出面回应，中都戏院由3大建筑工会现场会勘，确认危楼无误，为顾及公共安全，所以才进行拆除。未来将会进行补贴与协助摊贩找回权益。记者孙军高雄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
者那个奖提醒您，屋外式瓦斯热水器绝不可装在加装窗户的阳台、厨房等室内空间，因为瓦斯燃烧不完全就会产生一氧化碳，短时间就会让人头晕、想吐，甚至意识不清。想保命，跟我这样做：一、热水器迁移至屋外；二、更换成强制排气式热水器；三、改用电热水器。诺克奖祝福您洗澡通风保安康。酒驾罚很大。一、提高酒驾违规罚锾，罪犯才累计加重，罚款无上限，酒驾拒检或拒测罚更大哦。二、呼气酒测值达0.25毫克以上，连坐处罚年满18岁的同车乘客。三、酒驾再犯、拒检及拒测再犯，肇事致人重伤或死亡者，没入该车辆。四、酒驾重新考照，需强制加装酒精锁，找别人代吹也不行，要罚6000至12000元哦。五、未完成酒驾防治教育或酒瘾治疗，不得再申请考照。六、慢车酒驾也加重处罚哦。酒驾零容忍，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机房及非法机上盒经销商强力查缉，据查获778台非法机上盒，涉嫌侵权金额超过台币10亿元。看到一则则的新闻，这些制造、输入或销售侵权机上盒的业者都会遭到最重可处2年以下徒刑和50万元罚金。影视产业是文化输出的软实力，可带动旅游、观光等行业发展。盗版业者行为会让正版业者收益减损，进而减少产出优质节目的能量与资源，直接受到伤害的是文创工作者及消费者。所以请大家检查一下自己使用的机上盒是否合法，就算是合法的机上盒，内建是否下载了侵权 App。虽然台湾没有对使用侵权机上盒的民众有任何的罚则，但为了打造一个优质且强盛丰富的影音帝国，请民众一起导正市场合法秩序，支持影视产业。